刘岩，回来了。嗯，走。什么情况？小杰想我了，就过来跟我们住几天。哼，小杰，走。 小琪。来，哎呀，吃饭。嗯，好，吃饭吧。啊，芊芊。 今天的饭是按照小杰喜欢的口味做的，你是大人，凑合着点啊，吃吧。小杰，啊，那我们再来一口呗，啊、嗯，啊，我们吃点青菜补充。嗯、怎么了？你怎么吃啊？吃不下。 挺好吃的呀、嗯，我还要丸子嗯，好，你整个吃了啊。 全球家居究竟有什么样的魔力，能够创造如此这般的商业地产热销业绩？接下来来看《小钱，系列,系列》热啊。乖中国商品为您详细的介绍南京湾全球家居 CBD 的模式还有功能。嗯、要了解新疆南京湾，首先要了解新疆真不吃了。 湘江集团发源于，广七宝，产业包括家具流通、房地产开发、资源能源。你说你一个快三十的人，怎么还跟一个孩子置气？投资金海马集团孩子看着呢，别闹。两百多家大型家具门店，已成为中国最大的家居产品经销商。另一方面，湘江集团在国内十多座城市。 念青，饿五哥，要不要我给你下一碗面吃？我不吃面。那你想吃什么？肉丸子。肉丸子？把肉丸子拌在饭里，然后你说：“念青，张嘴。”念青，出去买早餐了，你看好小杰啊。 姐，流血了？没有。骨折没？手脚能动吗？嗯嗯、那就行了，别哭了。自己爬起来，可以的话就别哭了。 你是男人，怎么能想哭就哭呢？但我是小孩子。小孩子能说话、能走路，就不能算小孩子了。记住，你是男人，男人的责任就是要保护弱者。那我可以保护怡安姐姐。她不行，她在我管辖范围内，你要另外找。哦。 这怎么了？这是，啊，怎么腿还伤着了呢？孙燕千你怎么看孩子的？没事的，啊、手脚能动就行。